德川的日本和清朝的中国，面对西方列强的到来，他们又做出了怎样不同的选择？这一期跟大家聊聊的是德川家康的孙子，第3代将军德川家光是怎么一边防着洋人，一边又怎么悄悄流了到西洋窗口的呢？德川家光当上将军之后，最头疼的不是国内的大名，而是漂洋过海来的葡萄牙、西班牙这些西洋的传教士们。他特别担心天主教在日本传播会搅乱社会。那么果不其然呢，到了公元1639年，九州一带信教的农民开始闹起暴动。家光一怒之下，干脆全面禁止日本跟葡萄牙、西班牙的贸易。不过家光这人并不死板，他虽然防着天主教，但对新教的荷兰人却网开了一面。他觉得荷兰商人老实，不传教，不惹事儿，就把他们安置在长崎的一个人工岛出岛上，允许他们继续做生意。别小看这岛是个弹丸之地，它成了后来200多年日本了解西方的医学、军事技术的重要窗口，相当于那个时候的一个特区。家光呢也没有一刀切断中日贸易，虽然日本人呢不能随便出国，但中国人是可以来长崎居住的。到了公元1689年，为了整治走私，幕府要求所有在长崎的中国人集中搬到一个特定的区域居住，这就是后来赫赫有名的唐人屋夫，也就是现在去长崎旅游必逛的新地中华街的前身。事实上呢，当时整个中日之间的贸易几乎都是由这批在长崎的中国人管理着的。不过中日官方之间的关系呢，可就微妙得多了。从公元1611年到1625年，两边官员为能不能重建朝贡关系来回写信扯皮。中方对日本之前的侵略朝鲜之后的道歉很不满意，还要求日方严抓海盗。最关键的是呢，日本愿不愿意认中国当老大？日本那边写信的是将军的外交顾问，既不是天皇，也不是将军本人。中国这边一看呢，你这信规格都不对，根本不正式，所以呢，拖到了1619年才回信暗示，要是你们真能禁绝海盗，那关系还能再聊聊。日本内部也讨论了挺久，最终在1621年明确表态，我们不接受中国正宿，不承认中国皇帝比日本天皇地位高，说白了就是不愿意当中国的小弟。于是呢，到了1635年，德川家光把全部对华的贸易都限定在长崎港一带，中国商船必须领执照才能进港。这套执照制度反而让日本面对中国时候有了某种优越感。尽管直到1780年代中日才正式建交，但民间贸易就这么跌跌撞撞地延续了下来。德川家光处理外交还有一招，外包。他把跟朝鲜的关系交给对马岛的大明负责，跟德国以及北海道上原住民阿伊努人的往来交给北海道松前藩主，而九州南边的萨摩藩则专门处理跟琉球的关系。你看，德川日本看似锁国，实则精明得很，既防外又学外。明朝灭亡之后，那些不愿意降清的移民逃往台湾，甚至东渡日本，又引发了怎么样的历史波澜呢？下一期我们讲讲这段明末移民东渡记。